过来。哎呀，好痛啊！什么东西把我的挖壁都给砸断了？什么东西把我的撂斗给砸掉了？警车帮帮我！警车救我！发生了什么事？我的搅拌桶被不明物体砸掉了，我的挖壁被一个轮胎给砸掉了，我的车斗不知道被什么给砸掉了。我怀疑袭击你们的是同一个东西，我把它抓回来。雷德王，原来是你在搞鬼，啊，警察来了！跟我去警察局。小工程车，这是你们的零件吗？我刚捡到的。对，就是我们的，谢谢拖车阿姨。小挖机给你，搅拌车给你，翻斗车给你，失物归还了，我也要回家了。